怎么了？他流鼻涕，然后咳嗽，对。有发烧吗？他没有。啊。啊。啊。耳朵。妈妈，为什么我不用吸？你不用吸鼻涕，你没有鼻涕啊，是妹妹鼻涕很多。肚子会痛吗？肚子会不会痛？妹妹肚子会不会痛？现在开药给她哈。好，爸爸自己下来吧。